大家好，我是交通小王。昨天和大家分享了咱们用大容量的电容制作了一个空调压缩机的超级启动器。今天咱们就测试一下，看看这个启动器对于卡杆的压缩机好不好用。这个就是一个2匹的柜机空调，这个空调的室外机现在压缩机卡杆了，启动不起来。这个电容就是空调上自带的原装的电容啊，没有被更换过。电容的容量是40微法的，因为这个是个2匹的嘛。这个电容更换过60微法进行测试，也是启动不起来的。所以今天咱们就用自己制作的大容量启动器100微法进行启动。这个启动器有的网友说容量有点小了，其实完全够用。如果再大了，还容易把压缩机干废了啊。这个容量就已经可以了。这个具体怎么使用呢？给大家演示一下。现在找了一根电源线，直接连到压缩机的供电端子1和2上。因为这个室外机大家可以看到并没有交流接触器，正常内基板带继电器的，所以外机没有交流接触器。只要给1和2供220的电，压缩机就能正常运转。插座插上以后，现在咱们给空调压缩机通电，看看能不能运转。这个电容是它原装的，电容也是好的啊。咱们启动一下。声音特别吓人呐，卡得很厉害呀！压缩机压根儿就启动不了啊！一会儿咱们把这个大容量启动器安上去，看看这个能不能让压缩机运转起来。怎么安装呢？安装也是特别简单的。首先把原来电容的接线端子的线拔下来，这个是原来的红的，2根白的在一块儿。拔下来以后，拿来咱的大容量启动器啊。由于这俩电容是并联到一起的，所以这2个端口是随便插的，要不插到这个电容的2个端子上，要不插到这个电容的2个端子上。但是不要这么插，如果这么插，这个电容就串联到一起了，那样电压会升高1倍。所以这一点一定要注意啊。现在咱们把红的插到这个电容的一个接线端子上，把2个白的插到剩下的2个头上。这样大容量电容就和压缩机接到一起了。现在咱们给压缩机通上电源，看看卡杆的压缩机能不能启动开。压缩机平稳启动，完全没问题。压缩机正常运转，排气吸气了啊！压缩机启动开以后，说明卡杆的问题已经解决。现在咱们把原来的电容换上，看看能不能再次启动。这个还是原来的40微法的原厂电容，现在已经把线接好了，原来启动不了啊，现在看看能不能启动开。插上电源通电，压缩机正常启动。关机，完全没问题。由于压缩机现在的空载啊，并没有加氟，所以噪音要比加氟以后声音要大一些。因为它现在压缩的是空气，并不是冷媒，所以它压缩比不一样，噪音肯定要大。正常压缩机为什么会卡杆呢？有种情况是缺油，还有一种情况是空调长时间不使用，它的冷冻油啊，时间长了以后有点粘稠，气杆就卡到一定的地方就转不起来了。当你给它一个大扭矩运转起来以后，冷冻油就进行了润滑，所以它这个卡杆问题就解决了。如果对于缺油情况造成的卡杆，一旦压缩机运转以后啊，最好给它补加一下冷冻油，那样压缩机才可以正常的运转下去。好了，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咱们下期再见。